我也哼着在梦里那首歌，很久没见过故乡的月色。房子大了，变化小了，感觉越来越好。假期多了，收入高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家都活了，心情越来越好。人情越来越。宝宝，能的孩子真的不喜欢面包。妈妈拖地，你干嘛呢？妈妈拖。爸爸拖。宝贝呀！这个，太阳，你好。在那边的朋友你好。阿狗没敢欺负他。